中华民国111年10月20号星期三，我们刚才听的是徐怀钰唱的《爱像一场重感冒》。哦，重感冒，流感季节又来了。我们今天呢，非常非常的感动啦，就是说大家又可以免费的在空中呢听我们的严宗海医师告诉大家最新的疑难杂症哈。然后严医师呢，其实是非常忙碌的，门诊也很忙碌，然后又要来跟我们这边告诉我们一些比较没有办法在诊间讲得很清楚的一些讯息，然后大家有很多疑问的，也是最近比较热搜的一些新闻，或者是刚刚发生的新闻。像我们刚刚就讨论了很多不能播出的话题，这样讲大家会很想问说你们刚才在聊什么吗？当然就是有关于就是如果出国我们要打什么疫苗之类的问题，但是这个因为讨论太多了，我们就不要在这边浪费大家时间哈。好，我们今天那个欢迎严宗海医师。先要讲啊，严医师不是先讲说南部有门诊对不对？对。哦，对，那这个是在哪里？哈，我每个月就是第2周的第2个礼拜5下午，我在高雄长庚有开了一个环境医学门诊。然后我们那个环境医学门诊，它跟其他门诊是不一样。因为我知道很多我们的听众朋友，就说如果你到医院来看诊，一般我们都会看说，如果你会看什么心脏科啊、肾脏科或者什么外科，就是脑神经科，已经有的很熟悉的科。对。那可是有一些是，如果说有些民众他怀疑中毒。对，比如说，因为工作场所碰到一些化合物中毒，或环境有什么中毒，或吃了一些什么来路明的草药中毒，或者说有一些大家说有一些是因为有一些毒品的危害，就说这些都可以看环境医学门诊。是，所以环境医学门诊它比较特别，他说他就是说，因为环境医学门诊不是每个医学中心都有，然后刚好我们在高雄长庚，每个月的第2个礼拜5下午我就开了一个环境医学门诊。哇，对，因为这样子的话，我想因为我在台北本来就有环境医学门诊，在北部就有，可是在南部比较少类似这种门诊，所以我从1年多前就开始过去看，就说那像我有一些老病人，他就不会到台北来给我就跟他说，你就到高雄来给我看，就近，对，就不用跑那么远。不然的话，像我在台北或林口门诊，有些老病人他是从台南啊，对，台南或高雄还坐高铁过来，其实太远了。我想说虽然是很值得啦，但是现在很棒，他们可以省高铁费了，对不对？对，只要去高雄长庚看就可以了。那其实这个很多，我还第一次听到这个门诊是环境医学，对，所以其实你刚才讲的是说，包括你的工作场所、你生活的环境，对，然后你因为这样，其实有很多人不舒服，他可能没有想到这些，对，没错，对不对？没有想到这些，因为环境医学门是，因为它毒物方面的危害是蛮特别的。举例嘞，对，那举例来说，就说有人吃了某一些的来路明的药物。中草药，对，中草药，因为它出现一些身体上的危害，是对，比如说肾功能变不好，或者什么心脏功能不好，还是肺部功能不好，他还不晓得应该看哪个专科，对，他就适合来环境医学门诊看，那有一些是因为说，我在工作当中，比如说有一些是焊接的功能，他用到一些重金属，比如铅污染、镉污染，怀疑说，有没有需要吃什么螯合剂、解毒剂，也可以看环境医学门诊。那有一些焊接啊，对，就是要烧的嘛，对，甲烷的那个是吗？对，焊接，对，因为焊接会用到铅，对，会用到铅啊、镉，所以我们都说你一定要保护好自己。对，如果没有保护好，吸到长期也会重金属中毒。他们已经戴那个面罩了哦，对，他还需要戴口罩吗？对，要，一定要哦。所以在做那个工作当中，一定要保护好自己。所以说我们在想说，在南部，很多一些工厂，对，然后有一些可能有这种需求还蛮大的，所以像我去高雄长看诊这1年来，最多的对，其实重金属有时候重金属污染的案例还蛮多的了。重金属污染的时候，像我们举个例子好，比方像你说像医师刚才讲的焊接的工人好了哦，他
会反映在哪些地方？对，那例如说，如果焊接里面用到铅，如果万一长期这样暴露到铅中毒，它会哪里不舒服？对，铅中毒很多器官都会，它是多元，它会贫血。然后会有神经方面毒性，手麻、脚麻，协调能力不好，手脚无力。然后另外有些民众还会肾衰竭，肾功能不好，然后有些会有高血压、痛风、心血管疾病，所以各方面都会啦。那这个会累积到像你可能常常觉得手麻脚麻，就它把它循环不好的时候，通常会以为是循环系统，对，还没有想到这比较深层。没错。那像会感觉到这样不舒服的时候，它会不会已经累积很多了？对，很有可能。对，那因为早期很不容易发现。没错，这种重金属中毒，有时候你重金属中毒到真正诊断出来，有时候我们都要过好几年了。对，因为刚开始，比如说他有一些手麻脚，他会看脑神经科。对，可是脑神经科医师如果根据脑神经科来做检查，他并没有验血液中的重金属，那个诊断就不会出来，就不会有治疗，就没事。对，他就找不出原因。对，所以说像随毒物科或环境医学科门诊，我觉得蛮重要，全面的，它可以整合啦。对，像我在门诊偶尔也会看到有一些是毒品啊，毒品的滥用，比如说那个大麻、海洛因、古柯碱、摇头丸、K 他命，有时候产生一些后遗症。像这些也是要来看环境医学门诊。哇，那那举例好，大家都觉得说，像很多国家，像荷兰，对不对？对，美国某些州、加拿大就会大麻合法化。对。那大麻很多人觉得它不是毒品，那可是根据你的门诊，大麻还是会有后遗症吗？当然，就是说在台湾啊，我知道在西方某些国家大麻是合法的，对。不过在国内它就是毒品啊，它就是说它就是管制很轻的毒品吗？就是毒品，就是说我们都知道大麻它对我们的中枢神经，它是中枢神经迷幻剂，所以长期吸到话也会影响到我们的人体的健康。所以它不是安全的嘛，它还是有一定的用量，对不对？在国内它是我们接下来讲的很重要，每个人都可能会遇到哈。待会呢，我们现在有直播，不是待会哈，我们现在就有直播在中广流行网，大家可以看一下。严医师间的我们的来宾是长庚医学中心严宗海医师哈。那医师他刚才有讲说他在高雄每个第2个礼拜的周五下午对不对？有一个环境医学门诊，哇，听起来好 ESG 哦，就是说非常的那种符合现代，但是没想到它非常广泛，对不对？对，包含我们刚才讲说你的职业工作环境，像刚才讲的那个铅跟铬，对不对？它可能是焊接，对，我们还不晓得。我们知道焊接的人很容易让他的眼睛受伤，对啊，就是呼吸系统也有可能有问题，也会啊。那请大家做这个工作的时候，务必要戴口罩，除了那个面罩之外，对不对？然后包括你刚才讲说油漆工人，对不对？对。我看过很多人，他们不戴口罩的耶。对，像他说现在油漆无毒，还是有毒吧？他说现在是无毒的。像我们的油漆啦，油漆里面其实你看到5颜6色，然后里面都有金属。然后有的有铅，有些有铬。对，像我们的防锈油漆啦，就是说防锈，对，防锈油漆，有些油漆它用涂在那个户外，因为担心那个日晒雨淋。对，像防锈的油漆，其实带有蛮高浓度的铅呐。是。对，它里面可能80%、90%的比例都是铅，所以油漆5颜6色都可能会有。所以我们都说5颜6色的油漆，5颜6色的玩具，越鲜艳的，对，都可能会有一些金属。所以说油漆工人更要保护好自己，也不能说我一边在工作一边在吃东西，然后我们工作完后一定要彻底洗完手才能吃东西，对不对？或者说如果你的工作是焊接，用铅的工人，我们都会叮咛说，你那个工作服，你工作完一整天，可能搞不好你的衣服有一些铅的粉尘，是不要穿回家，就把它放在工厂当工作服。对，不要穿回家，因为家里可能有幼儿，很容易影响到。对，所以我们在环境医学门诊，我们会看到各种各样的啦，包括职业上接触到一些毒物，然后有一些到户外了，有些民众在户外踏青，比如说虎头蜂咬或毒蛇不小心咬到，然后咬的
咬你的蛇是什么，没抓到，又不晓得它是什么蛇，对不对？对，那怎么办？对啊，因为临时哦，对，没错。意外，就说我想我们以前都看过港片啊，他在演说，他会在演说，我被一个蛇咬，我一定要把那只蛇打死，带去给医生看，然后医生才知道说到底是哪一种蛇来打那个蛇的蛇毒血清。是，可是我们就要说现在不需要了，对，因为其实说如果我们听众们万一不小心被蛇咬到，野外登山他也不知道的话，就用你的手机拍一下了。那如果跑掉了，我们被咬的时候吓了半死，来不及拍呢？对，不知道记起来它长什么样子。对，像台湾，我们台湾路上毒蛇其实只有6种。像青竹丝啊、锁链蛇、什么眼镜蛇、那个白腹蛇，对，雨伞节就是就那6种而已。所以说有时候民众他没有拍到，可是你记一下它长什么样子，对，来医院的话，我们的医生给你看图片，像青竹丝就是细绿色的，这个很好认，很好认。像眼镜蛇，我相信很多听众朋友都知道。像眼镜蛇就是我们在看好莱坞电影 Cobra， 就是哇，眼镜蛇这样响尾蛇。大家不知道眼镜蛇长怎么样，赶快再去看一下电影，对，印象会很深刻。对，好，对，像其实我们的医生，急诊室医生会根据说，你民众被哪一颗蛇咬到，他就来给你抗蛇毒。可是他来得及吗？就是他被咬到，如果说他到医院的话。对，他有没有办法要先做一些什么？像我们以前说什么童军训练的时候，说要画一个十字啊。不行了吧？对，这不行了。就说有时候我们看那个电影会写说，如果你主角被蛇咬到，要把血吸出来，男生就把它吸出来。我想这样不行，这一定是错的，男的一定2个都会中毒了。对，就说我们被蛇咬就是赶快啦，就赶快，如果在山上赶快下山，把它送到医院，让医护人员来接手。对，就说不能不能，就说像很多人都会想说。我不知道大家坊间有个传说说，如果那个蛇咬你的头是圆形的，对，代表没有毒。那如果头是三角形的，代表有毒。其实这是错误的概念啊！赶快听好，这错误的。对，像我们的眼镜蛇，就我们的响尾蛇，是台湾毒蛇里面最毒的。对，所以你看眼镜蛇的头是什么？它形状它是椭圆形的，扁扁的。对，所以。那个说三角形的蛇有毒，那个圆形没有毒，那个是错的。反正被咬就赶快下山，对，就赶快到医院，就说让医护人员来接手。然后我们都有，就是很多大医院都有一些抗蛇毒血清。那如果没有的话，也可以调那个药物啦。那如果说他讲不清楚，对不对？我举个例子，有些人会搞不清楚，最难认的像龟壳花，对，他就很难形容。龟壳花是棕色的，可是有很多什么台湾的什么赤腹蛇也臭青母这些，对不对？它可能也是棕色的。对，我们会给他看图片。那我们还有遇到过有时，或者是说，比如晚上啦，半夜，如果说去有民众到田地那边去看，然后刚好被蛇咬，然后暗暗的就跑掉了，也搞不清楚。那我们有时候我们还是有一些方面可以帮助我们判断。例如说比如我们现在是晚上7点，那如果说你是中午12点被蛇咬，然后晚上7点送到急诊，如果说你的伤口也没有红肿热痛，没有发炎反应，我想应该就不是毒蛇了。是，对，那个只要打一些破伤风疫苗就好。对，所以我们还是有一些判断的方式。可是不是说如果是被百步蛇咬走百步就真的会死吗？对，这个会吗？待会那就没有办法撑到我真的第一次听过。我们现在我们今天的严宗海医师带来一个这个手机3C 组一定要注意的哈。严医师，你该说。我们该聊到的蛇了哈，蛇就告一段路了哈，就是我们就被咬到，不管你是圆头、三角头、没有头，都是一定要到医院就对了哦。然后这个手机，好，你刚才说手机环境医学里面的其实我们在门诊里面环境医学也曾经遇到过，有一些是面板功能啊，就说也曾遇到，就是说如果面板功能 LED 对，比如说 LCD， 像我们手机的面板或者电脑面板、笔记型电脑面板。其实那个面板 LCD 的话，它就用到一种金属叫铟啊，所以我说，当时我们一般消费者我们在用手机不会因为这样子铟中毒，或者如果说你是制造了。
制造商在制造，对，你要工人在接触那个面板，在制造当中，它用到一种元素，一种金属叫铟啊，有个黄金的金，旁边是因为的因。那这样铟的话，它还会，如果说我们都说你在工作一定要保护好自己，要戴手套、戴口罩保护好，因为铟如果长期吸进去，它会对我们的肺部造成伤害，让我们肺部会有纤维化。哇，对，所以像我们在门诊，在环境医学会，就说像我的话，我们都一定会问职业了。哦，像一般民众，你到去看心脏科、是看肠胃科、看脑神经科，我想医生大概很少问你职业。对，而我们在环境医学，他只是就你症状来问，对，来做治疗。比如说问你哪里不，环境就是统合的，对，我们就会问职业啦，就我们一个常规的一个题目，几乎像我或我们的住院医师一定会问说，你是从事哪一方面工作？对，因为要了解说，他工作当中有没有可能职业当中什么东西会碰到？哦，像例如说，如果说他工作是画家，是对，像油画的画家，我们都要就水彩油画那边其实可能五颜六色就可能有金属。哇，对，像画家，我们的教科书说，如果你职业是画家，就要注意一下说有没有可能重金属中毒的可能性。对。上次难怪有个新闻，就说国外有个艺术家，对不对？对。他就是长期用废弃物对做组合。结果呢，他就是变成是那个废弃物组合的艺术家。就后来他就发觉他为什么长期的掉发，然后甚至要洗肾，然后搞到最后，大家才知道说他组合用的那个原料，对，他的作品的原料有重金属。对，所以他就中毒了，他就不晓得。对，所以我们在门诊，其实我们第一个就是一定会问的问题，一定问说，你是做哪一方面的工作？是，然后现在正在做呢，还是以前年轻的时候做过？然后我们也会问说，目前有没有在使用哪一种的药物了？比如说有没有使用一些网络上买的一些中草药？那如果说我们这样，我们自己滑手机滑很多次，我们会不会因中毒？不会，那就不会了。这个就不会，不会啦，那是因为工作当中吸到了，还有量太大。对，没错，都会说像其实我们应该说，所以我们现在我们很多行业啦，比如说有一些是半导体的行业，就说其实工厂里面他们都会有一套 SOP 啦，就说也许你要 handle 哪一种金属，它就会定期帮你检验啦。所以其实这个我们劳动部其实我们的工厂里面它都有一套标准。那可是有些像我的门诊，有一些民众他觉得不舒服，他就会来给我看诊。对，让我们来看说，他到底有这方面的问题吗？所以那我们今天其实还有另外的主题，除了这个环境工程，南部的风友可以直接找严医师。如果你对于你因为查不出很多什么头痛啊、呼吸卡的啊，找不出原因，有可能是你的环境、生活环境、工作环境造成。那大家都可以每个第2个礼拜5的下午可以找严医师来了解一下哈。我那时候门诊为什么定在礼拜5的下午？为什么要下午呢？因为从台北到那个高雄要蛮长一段距离，对，要下午。对，下午很好啊，大家请假比较方便。因为下午门诊是1点半开始，是。那如果早上门诊，我们在长庚都是8点半。哇，对，我8点半如果要到高雄的话，我可能要很早就6点的第一班了。对，那不用，没关系，下午很适合，这个非常好的门诊时间。好，那再来讲到吃好了。对，吃就是说。又有耸动标题，就是说薯条吃太多会变笨吗？对啊，因为这是10月初啦，这个月初的时候来自美国的一个研究，就说美国他们的一些临床医师，他发表一篇文章在国际期刊，他主要最重点的话，他是调查了说，如果说民众就是美国民众长期吃一些超级加工食品，举例，对，所以超级加工食品就是说，比如说一般我们我们用餐，我们都是吃便当啊，家里煮饭就正餐。那有些像美国人的话，他想说为了要快，
他吃一些，其实去超市啊，或者什么7-Eleven全家就买一些饼干啊、薯条啊，就是这种加工食品，就当做一餐。已经不是原型食品了，可能饼干你也看不出它原来的成分是什么。对，就是零食啊、饼干啊、薯条啊、洋芋片，反正这些我们都一个综合名叫超级加工食品。像这种超级加工食品，就是他那美国研究说，你吃越多话，像其实一系列研究我们都知道说，你长期吃这种超级加工食品，可能比较容易会有心血管疾病，这个我们知道，可能会身体比较不好。可是最近10月初有另外一个研究说，也是来自美国，他说长期吃这种超级加工食品，也会影响你一个脑部的认知的功能，对，影响智力啦。就说他有举例说，像薯条啊、洋芋片啊，一些超级加工食品，就是要适量啦。你把它当正餐常这样吃，超级加工食品也会影响大脑的功能。然后这个新闻，其实在国外媒体引起很多媒体的报道，几乎他们3餐至少有一餐都会碰到这个，很多人啦都是会碰到这种，太容易买到了。对，我相信那个研究的作者就是医师，还是主要强调说，我们健康饮食还是要均衡饮食啦。比如你每天吃东西有蛋白质、有油脂、有碳水化合物，我们要多吃一些新鲜蔬果，有一些维他命 C、矿物质，很好的抗氧化物，这样子要均衡饮食才对啊。那如果说你每一餐都是超级加工食品，当然一定是不健康了。对，但是像这些国际新闻，对不对？有时候我们看到都会想说，他又登出来了，对不对？然后讯息传播的又这么快，然后他又会写某医学期刊发表。那讲到医学期刊，我们就觉得说，他不是乱写的，他可能是医学期刊。所以到底这个数据，他研究的范围是多大？没错。那这样讲的话，其实亚洲人会比较聪明啦，因为起码我们对于薯条接触现在比较多了。对，起码我们3餐大概都会吃比较跟西方不一样的烹调方式嘛。对。那也不错，那我们就越来越聪明了。刚才严医师讲了一个主妇们因为广播没讲，我们大概讲一下，就是说最近有些人用的餐具，对不对？很容易用那种不粘锅，对不对？对。因为好洗嘛。对。那如果要爆香前，它上面有水分，对，不要空烧干，对不对？用擦干法。对。为什么？就是容易变化，是不是？没错，因为其实我想我很多听众朋友，其实家里可能有在用一些不粘锅，对，然后不粘锅，它的好处是比较轻，而且看起来比较时尚，就说如果你用不粘锅，你还煎蛋的话，大家就觉得很有自信，煎得很漂亮。因为王美一定都是用不粘锅啦，不会用中华铁锅啦，对，因为像不粘锅的话，它是属于合法的一个锅啦。那不过我们要用不粘锅的话，我想有2点很重要。第一点的话，就是说我们在用不粘锅的话，要尽量你在清洗的时候不能用一些，因为它有个涂层是前氟烷化合物，所以你那个涂层不能破坏它。是啊，就是说你在洗的时候不能用钢刷来刷，不要刮痕。对，破坏它涂层，就担心一些前氟烷化合，像前氟辛酸，它就会释放出来污染到我们的食物，我们就可能会吃进去。所以这是第一点。然后第二点，我们在用不粘锅的时候，我想业者就是说老板也会跟你提醒说，不粘锅要尽量不要空烧了。就说有时候大家想说，我要爆香的时候，我没有东西，我想要空烧那个锅。你空烧那个锅，如果温度高的话，其实也会影响那个涂层啊。就说对，所以不粘锅的它是种合法的锅，不过我们要知道怎么正确使用它，是不要破坏涂层，也不要空烧锅，这样子大家就用的比较放肆。对，因为它是好洗，为什么它好洗不粘？就是因为它有化合物在上面嘛。那化合物如果说你今天只是水，然后你要把它热锅，对不对？这就是空烧了。对，这个不要这样子做。不建议。对，就是空烧锅这动作是一个 NG 的动作了。因为像不粘锅，它为什么会不粘锅呢？对啊，就是因为它有个涂层。对啊，这涂层就属于前氟烷的化合物。然后你一旦把它空烧或破坏涂层，那个有一些像前氟辛酸就会释放出来，就可能污染到我们食物，我们就可能吃下肚。因为我们知道说前氟辛酸它算是环境荷尔蒙，长期吃的话会影响我们体内一些内分泌的表现。在动物实验也说会增加癌症风险，然后长期也会影响到肝脏功能。所以说我们在使用不粘锅，它是合法的，不过要正确使用正确使用。
我没有用，对，因为反正锅子也不是我洗，所以我们是不用不粘锅的。因为你讲到化合，我们就有化合涂料，我还是要小心哈，就是正确的使用方法了哦。因为毕竟它很好洗刷嘛，节省很多时间。对，好，那在最近有个新闻，这意思要特别讲，就是说很多印度有4款咳嗽糖浆，小朋友喝了会有什么问题吗？对，这个来，因为这是10月初的一个大新闻，在国际上一个大新闻，他说有印度的一些药厂，它有4款的咳嗽糖浆，它卖到非洲的甘比亚。就它是印度药厂在印度，可是它咳嗽糖浆卖到非洲，然后很多小朋友吃了后，有66个小朋友，而很多都是5岁以下的，都就死亡了，而且这些小朋友死亡的时候，就是医生都注意到他有肾脏衰竭，有急性肾衰竭，因为那个事情就是说，你说咳嗽糖浆喝了之后，在非洲小朋友就还60几个小朋友同时死亡，所以说当地的政府还有包括联合国，他都介入来调查，然后后来就说后来目前啊，他是怀疑说那个主要是那个咳嗽糖浆里面它有个东西叫2甘醇，对，所以说或者有一些乙二醇，像这种2甘醇、乙二醇的话，我们都知道它可能是污染到了，它可能是咳嗽糖浆污染到那2甘醇或者乙二醇，所以说小朋友不小心喝到就多重器官衰竭，包括肾脏衰竭、代谢性酸中毒，所以他们还在调查当中啊。最主要是影响的都是幼儿啦，都是5岁以下的小朋友。那我们有这些药吗？对，台湾没有。那就好。台没有，就是台湾没有。对，像其实我想，我们很多听众朋友我们都知道，其实咳嗽糖浆如果大家很普遍对，大家就是说，比如说有时候像最近有些在新冠肺炎比较严重的时候，对，其中一个症状就是咳嗽，就是喉咙很痛、咳嗽，所以大家有时候都会喝一些咳嗽糖浆。所以我想在台湾，大家说我们有把关啊，我们的政府有在把关，咳嗽糖一定没问题。不过刚好那个印度的那4款咳嗽糖卖到非洲，引起很不幸的60几个小朋友死亡，所以你看他。那个是因为它属于一个跨国的一个医疗的伤害，所以世界卫生组织也插手来做调查了。那为什么就是刚好是那一批嘛？因为这个药也不是第1年上市，对不对？对，没错。所以有可能就是某一批药在制作的过程中被污染到，对，所以你看我们的一些我们的一些新闻，就是国外新闻，他有在整理了。他说里面这它污染到2甘醇，然后国外那个记者他都在整理说，2甘醇污染到一些药品或食品，其实从好几十年前都常常有。包括有一些感冒糖浆也有，还有包括啤酒，对，也有一些很多食品或药品都是，对，也有，以前有包括也啤酒，然后每次只要2甘醇或乙二醇的污染到食品或者药品，每次都是大规模的死亡，对，所以说世界卫生组织它才那么注意了，因为这次是刚好小朋友，感冒喝感冒糖浆，然后结果怀疑里面有2甘醇，所以说你从那个国外的记者他在整理当中，就是要说药品或食品有污染到2甘醇，其实如果引起的伤害往往是很大的啦，不是1位2位死亡，就一整批人都死，因为他就是那一批偷偷喝这个药的小朋友，就是对。喝到被污染的嘛，对，药品。可是不晓得它的致死率这么高啊。对，因为它那个2甘醇或乙二醇，其实那本来就很毒了。对，它会引起休克啊、肾脏衰竭、多重器官衰竭都会，所以是毒性是蛮强的。不过还好，我们在台湾没有进口了哈。对，我那时候我们的放心喝糖浆吗？对，对啊，就是说，因为我想在新冠肺炎的时候，像我们在门诊也是一样，很多民众得到新冠，他就会喝咳嗽糖浆止咳的药物。是啊，因为我们也会喝嘛，对，只有小朋友，所以要问好有关这个你的
咳嗽糖浆，我们现在可以放心了，台湾没有进口了哈，这就 OK 了哈。那因为新冠，我们后来才会想到说，我们是不是平常的保养做太少，或者对医学的尝试都没有，这些都有问题。像医生刚才讲说，有时候你可能头痛，你可能呼吸有一点好像感冒，大家会看内科、感冒、耳鼻喉科，其实很多的是环境关系嘛，对不对？那再回来这个，因为很多时候你可能不晓得，像我曾经问过那个我们组合那个浴室的工人，他就讲说，这个怎么喷水哈，他都不会蛀掉。我说为什么？他说因为他们那个下面那个层板，全部都是泡过防腐剂的。对，所以是防水防腐。对，我说那不都是化学？他说这个都是经过药水的，对，密集材料。对，所以你就不用怕。的确，可是我就想说，那如果说你这个浴缸的门片也是防腐的、防水的，加上那个有防腐的，你可能地板有些含有甲醛，对不对？对，没错。你的衣柜可能那个柜子也不一定是环保木头早期的，然后你的墙壁的油漆，哇，那你整个间不都围堵了？毒物室了吗？对，没错，我觉得主持人讲得很对，就是说有时候我们常会遇到这种情况，比如说我们的同事或好朋友，他买了一台新车。对，我们进去他车子里面，都好像有一个新车的味道。对，现在还觉得说这新车的味道，或者说家里买一套新的沙发，也有新的牛皮的味道。其实很多都是属于甲醛的味道了。所以像对，像甲醛它是属于洁浊剂。对，洁浊剂。不过甲醛就是说我们在不管是皮革制品也会用到甲醛。然后我们的柜子啦组合的也会用到甲醛。所以说其实现在很多民众都会注意，大家知道说甲醛它对我们呼吸道有刺激作用，而且甲醛它是致癌物质。它多久会挥发掉呢？对，就是说它会慢慢挥发。就是说，如果我们民众我们在装潢房子，是最好是你一开始装潢的时候就跟你的设计师讨论好，说我用这些木头一些组合的，不要有甲醛的，对，就是绿色装潢，那就 OK 了。绿色是不是？对，绿色就是不要用甲醛。要认证过的，对，就是说我不要有甲醛，对，然后也在室内也不要含有一些什么防锈油漆，就是要注意，就是说最好是一开始就不要，或者说如果说也没有把握到底有没有用，就是说要保持通风了。就是说，比如我们搬家刚开窗户，就说新车，对，就让保持通风，我想这是最重要的，就避免接触了。因为甲醛我们都知道说，你长期吸的话会刺激我们的呼吸道，会引起干咳、胸闷不舒服，然后也可能会诱发气喘发作。然后最可怕的就是说，甲醛长期吸到的话，也会增加癌症风险，增加什么鼻咽癌啊、血癌的风险。所以说，不过那个是流行病学检验，大家都知道说，那是主要是如果有一些是工人，他工作当中有可能吸到甲醛，当然说他就属于高危险群。所以现在我们的劳动部都会注意了，就是说会要求说，那些工厂工人会碰到这个要定期要怎么好保护好自己，检查。对，所以像我们在环境医学门诊，就是说，我们最主要是要去提醒这民众如何保护自己最重要。有一个要注意的，就是说，像医师，你刚才不是讲说，我们可能不晓得，或者说你已经知道你是比较容易有粉尘或是有铅铬的这种工作环境，它要怎么解毒，它要怎么保养，或者你们发现了怎么吃什么东西呢？如果说像我在门诊啊，如果遇到说一个病人是属于铅中毒，是对，像我们的标准的血铅浓度是10啦，就每100cc 血液当中不能超过10微克。那如果说如果今天一个病人的确有碰到有一些症状，有贫血啊，一些不舒服，你验血那个血液中血铅浓很高，比10高很多，然后有症状，我们就可以给他吃解毒剂。那个解毒剂有个特别名称叫螯合剂了，就可以给他吃螯合剂，可以用口服的，也可以用注射的，它就可以帮助把身体里面的铅把它从尿液中把它排掉。解毒剂这也不能乱吃。对，那是管制药了，而且这个解毒乱吃还做中毒了。对，不行，那是管制药，而且解毒剂价格都比较贵了，都很贵。
哦，对，所以说，像我们在健保可以给付，可是健保也要很明确说，这个病人的确是有重金属中毒。那真的可以排掉吗？要多久可以排得掉呢？像我们如果说一般我们在门诊使用一个疗程就是5天啊，就够了。对，像 DMSA 或 DMPS 一次吃1颗，1天吃3次，吃5天就是个疗程。哦，大概一般就是说，如果真的看到有高，我们顶多吃1个疗程、2个疗程，是就可以让它降下来了。哇，好险！好险有解毒剂。对，只是说这种重金属比较麻烦，就是说它不容易诊断啊。对，所以有些人有重金属中毒，有时候我看也是一样，看了很多科的医生啊。对啊，因为我们现在分科在一起，对不对？对，然后最后也许他看到毒物科，环境医学门诊，才找出原因。对，所以因为我们现在分科太细了，是，我们又分什么儿科、妇产科、什么心脏科、感染科，很多科太多了。感染科，然后所以大家都用器官来分。是，那如果说就没有一个统合了，对，像环境医学门诊。它就可以统合，做一个统合之后，才比较容易诊断出一些比较罕见一些疾病。所以有些是重金属，有一些是毒品，有些是农药，是有些农药也会引起中毒啊。对啊。不过我觉得这个农药是大家是很早就知道说你喷农药，因为我们也比较没有这种方法了。大家也知道说一定要带什么防毒，不然可能你就中毒了。喷农药的很容易。对。那但是最好就是不要使用农药了，好，这样还是比较好一点。对。可是我记得有一个新闻，他曾经讲过说，对，我们最近大量收快递。对。他说快递工人就是那个在中国啦他不是有很多那种塑胶，他们在分类的那些工人，对不对？他闻到了大量的那个塑胶味，就发觉说他们很容易咳嗽，对，然后眼睛会有那个红肿，所以说大家拿到这些包裹的时候，我们是要放到户外去吗？对，就是还是要注意啦。就是说，因为其实很多不管很多化合物，它对我们的呼吸道、对我们的眼睛。对啊，对，其实会对我们肠胃道都会有刺激作用。所以我们还是要注意，就是你拿到包裹就要注意啦，就是说不要看一下外面有没有什么粉尘，要把它清理干净，不要说在密闭的空间马上就吸到，就影响到。我拿到包裹都到阳台开。我发觉说好像很可怕的感觉，因为被他们讲了说那个塑胶袋上面会有因为你不知道它的制成的那些塑胶是什么样的，对，没错，就感觉都脏脏的，对不对？对，所以就是我都是拿到阳台然后先喷个酒精，然后再拿到阳台开。好，谢谢严医师，感谢。如果说南部的朋友们，如果你有环境职工的问题，也可以来问严医师好，谢谢严医师，感谢。